们来开启一段特定的长度来录音。除了我们可以直接选它预设的项目之外，我们也可以手动输入啊。比如说我要开启1分30秒，那我就在这里输入3，那这样开出来就是1分30秒了，然后按下确定。好，当声音开起来以后呢，然后我们要按下这边有一个控制装置，这就是控制我们录音或者是停止或者播放的一个控制装置。我们按下红色按钮，原则上就可以开始录音了。可是当你真的按下去的时候，它会跳出一个视窗。好，请先按住 Ctrl 键不放，再同步按下红色的录音按钮。这样的原因是它必须做确认，因为你在不小心的情况之下按到录音，那如果它又在某一个段落上，那会造成原来那个段落的录音被洗掉，所以它一定要你做双重的确认。可是如果你觉得很烦的话，也可以在红色这个按钮下面这里，你可以从这里去修改我带大家去看一遍。好，我从这里按下去，你在录音这里，你看它预设是配合 Ctrl 键的，那如果不要的话呢，它就可以待会儿你在录音的时候直接按下红色按钮就可以开始录音。不过你要看看你是不是有这个需要，如果你是很谨慎小心的人，那当然就没关系。可是如果你担心你不小心会按到录音，然后造成原来声音洗掉的话，那我还是建议你就做双重的确认比较好。好，那么如果我需要的话，我就按配合 Ctrl 键，好，确定。那这个时候它就会提出警告咯。那如果我在按键上按住 Ctrl 键，Ctrl 键在哪里呢？ Ctrl 键在这里这个就是 Ctrl 键，你要看大的图就在这里 Ctrl。 好，当我左手按住 Ctrl 再来按这个红色按钮的时候，它就可以开始录音了。好，你注意看，这里有一个东西会一直跑动，它会随着你的音量，你讲话声音大它跑得多，你讲话声音小它跑得少。那请你在录音的时候注意看，不要让它一直碰到底，一碰到底代表它的讯号超过了它的宽容度了，那也就是破音了，那你的声音就听不清楚了好，我们停止录音了，你就按下这个就停止。好，这就是你刚才所录下的讯号，你按这里就可以听见你刚才所录的声音。我们来播播看，按这边就会停止这就是我们刚才录的音。那录好了就按停，那这就是最简单的录音状态。